件梦的衣裳，你小叔的福气真不错啊。小叔，我小叔两年半以前就死了，我小婶才倒霉呢，只跟小叔去了一趟欧洲，蜜月刚完就什么都晚了。我小叔是骑摩托车被车撞死的，当初我奶奶哭得差点断了气，可是她还是很勇敢地面对现实地活了下来。贺盼云的问题在哪？你知不知道？贺盼云，我小婶婶的名字。哦，我小婶婶很悲哀，我们每个人也都很悲哀。可是，悲哀总归是悲哀，也犯不着从此变成一具活尸，浑身上下都披着一件悲哀的外衣，然后再把悲哀传给每一个人呢？吉他声，我就哎，过来。你的拖鞋湿了，早上出来。不要穿拖鞋，你会着凉的。我打扰你了吗？打扰了，坐吧。会弹吉他吗？不，不会。可是我很喜欢，你愿意教我吗？
别多说了，你不来我就不离开那儿。明晚见。哎，高寒。高寒。哎，你怎么会来这儿？我一个早上打电话给你都找不到你，只好到这儿来等你。我马上要走，可贵大哥快来了。哎，坐一会儿嘛。你怎么知道我要到这儿来？可辉告诉我你们在这儿见面。我要告诉你一件麻烦事儿，那个莲花池里有好多小蝌蚪，他们把我这背当作乐谱，你看写了一背的音符，你信不信？高寒，我有很重要的话要告诉你，你能不能安静几分钟听我把话说完？好啊，说。答应我跟可慧好下去，你会发现她有很多很多的优点，你会发现她比你想象的更可爱。你来这儿就是为了要告诉我这几句话？是的，如果你伤害了可慧，我这辈子都不会饶恕你，我会恨你。你知道你在跟我说什么吗？这比打我一耳光把我推进莲花池更狠更残忍。你要求我去爱另外一个女孩子，你简直是要把我打进十八层地狱去。你谁让你先认识了他？我先认识你？你忘了那个买泥泥的下午？可是你先追了他。我没有追过他，我没有说过我爱他，我也没有吻过他。高寒，难道我跟一个女孩子看看电影跳跳舞这就算追她？这样我高寒起码追过20个女孩子。高寒，你能不能冷静一点？可辉昨晚到我房里来，他告诉我他全心全意的爱你。所以我今天要跟他说清楚，所以你不许说。那么你要我怎么样呢？假装去爱他？你是不是太天真了？你是不是太强人所难了？你是不是管出你的范围了？你有什么权利要求我这么做？好，我不管你，随你跟他谈什么，我无权干涉。我只告诉你一句话，别再来纠缠我。可慧快来了，我不能让他看到我。我要走了。只要你跟我说一句，我在你心中毫无分量，我就不再纠缠你。